到底喝的是酒精饮料还是水，这完全不重要，真的很值得庆祝。对我来说，谢谢各位一路的陪伴，辛苦拍摄影片，终于有一点点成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世成，先跟自己说声辛苦了，也谢谢一路有你们的支持，我的频道终于突破100万观看数了。虽然不知道可以干嘛，但是还是会有那么一点点的小小成就，至少可以沾上百万点阅、百万观看的名气。不过我最想要的还是那个突破10万订阅数的奖牌，那才是真正的里程碑。加油！因为有你们，我才有一直拍影片的动力，也因为有你们，才能激发我更多影片的题材。不论你们是因为旅游影片、美食影片，或者是音乐影片而认识我，或者是其他推荐影片而看到我，我还是会持续努力。当初我拥有这个频道，并没有想过说有一天我会拍影片，只是单纯看看别人的影片，有了一个 YouTube 的账号，也比较好查询我之前的观看记录，或者是收藏我喜欢的影片，大概就是这样。而在4-5年前吧，我开始把我弹钢琴的影片上传分享，也没有想到说竟然会有人要看，就真的单纯把 YouTube 当成是一个储存空间云端的概念，把影片传上来就可以把电脑里面腾出一点空间。后来呢，其中一支钢琴影片突破了10万观看数，订阅数也开始慢慢有了起色，从0到300多。对于一个朴实的小小创作者来说，确实感觉特别奇妙。天哪，我竟然会有订阅者这种东西，真的是太开心也很惊讶。不过后来因为上班就很少在弹钢琴，也渐渐停更了，这个账号就大概停摆了2年多3年吧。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兴趣，就是旅行，到处拍照，跳脱自己的城市去探索别人活腻的城市，就这样。那在旅游的过程当中呢，就突发奇想，于是我就开始拍摄了旅游影片，感觉我好像可以把旅游过程记录下来，分享给没去过的，也可以帮自己记录我到底去过哪些地方。还记得第一支上传的旅游影片是我去台东的旅游，那时候根本也不懂得如何剪辑，怎么编辑影片，那一支剪出来的影片竟然高达30分钟。Hello，连我自己都不想看了，怎么收买观众呢？对吧？虽然我到目前影片也没有剪得很好，也都还是在学习当中，也欢迎各位大师的指导教学。现在这个频道最主要就是分享我的生活、旅游、开箱，还有翻唱的音乐等等。那如果你们各位啊有想要看什么类型的影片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努力尝试看看。另外这边我想跟各位说，只要你不要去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，想做什么做就对了。即便当下不会有太好的成绩，但是总有一天会有一点点的小小成功。就像我之前拍摄一支365存钱法的影片，也是单纯想要记录我一整年下来到底可以存了多少。那支影片呢，到现在其实也有15万观看数，并不是太多，但是对于小小创作者来说，真的真的很值得开心。在我频道创立一路以来，跟一些厂商配合的工商合作，甚至是长期配合的厂商，也再次谢谢各大厂商的支持。之后会再拍另外一支影片跟各位分享。任何的工商合作就是你们俗称的业配。对于影像创作者，真的是都有赚钱吗？先订阅一波，之后再告诉你们影像创作者的秘辛。到达100万点阅数的心路历程当中，或多或少还是会遇到酸民，也非常谢谢有你们这些酸民，让我有很大的进步空间。为了今天这一支影片，我也在网络上搜寻了一下酸民的特点。他们喜欢利用网络的匿名，毕竟他可以隐藏自己。其实匿名一开始是为了保护每个人的隐私权，但是后来却变成了为所欲为的利器。反正你不认识我，我不认识你，即便他们战输了，只要再改一个昵称，或者是再创立一个新的账号，又是崭新的一个酸民。也或者是他们因为现实生活不满足，需要找个地方发泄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可能今天在上班被老板骂，又不敢呛回去，下班之后只能默默躲在荧幕面前大肆宣泄。反正酸民最大的目的就是看到别人难过失望，他们就
感到一股莫名的成就感，这好像是他们的宗旨，又或者是对于社会不认可却又无力改变。酸民活着对于任何事情感到厌恶，看什么不顺，做什么事情都不爽，透过网络发泄，假装自己好像很高尚，想要获取更多人的认可关注。那这种人真的可以直接在世界上消失。第四个就是酸民的资讯量不足，造就不同的观点。毕竟每个人的想法本来就都会有不同，容易造成对立。而酸民的共识就是他们会的词汇很少，会一直宕机，想不到如何反驳你，就一直不断重复的一样的话。第五个呢，就是归纳了所有可能，他们口是心非，无责任感，暗处偷袭，绝不投降，羡慕或嫉妒等等的观念，才会养出这一群暗黑的酸民。不过你们还是都要加油好吗？还是要跟愿意留言的你们说声谢谢，让我知道你们真的有看过我的影片，也让我更了解你们的想法或者是想看的影片内容，这些都是让我更努力拍影片的动力。我曾经也备受攻击，不过也真的是屈指可数啦，不超过五个人，庆幸我的观众群都是好人，爱你们，啾咪。每个人的每一则留言我都会认真看，酸民的留言我也都会认真看，至于会不会放在心上就是另外一回事，毕竟酸民的留言真的是没有任何太大的帮助。第一时间我还是会以创作者的角度耐心回复，感谢他们有这个缘分可以看到我的影片，也谢谢他们特地拨空来跟我一番的言论战争。换个角度来想，多一则留言也可以让影片的曝光率更加提升，所以真的还是谢谢。即便你们的攻击回复留言当中有提到我能改进的地方，我还是都很虚心接受你们的批评指教，只是你们讲话的方式比较不懂得如何修饰，对吧？其实在一开始我遇到酸民还是真的很难过，因为不太知道也不太理解网络的暗黑面。曾经呢，我还因为酸民的一番言论，我想过我是不是真的不适合拍影片等等之类的，不过也因为我真的太不要脸，才能持续一直维持到现在。那影像创作者说简单也不是太简单，在外面拍摄影片真的很容易紧张到口急词穷，每当我在外面相机一举起来，内心的跑马灯就不断的闪过啊，路人会不会想说这是谁啊，他们是不是在看我，这一个人到底在干嘛，他还好吗，为什么要对着相机讲话，他是红人吗，他到底是在攻杀小，欸，你看 YouTuber 欸，他谁啊，诸如此类等等的。一路到现在真的也不太会在意别人的眼光，毕竟拍影片最终还是会放上 YouTube， 只差别在于一种是直接被看到活生生的本人，那另外一种就是透过手机萤幕电脑画面里面看到的我，所以两者的最终目的其实都是一样。在我拍摄旅游影片这一段时间呢，我有一个很大的疑问，在台湾本岛拍影片多少还是都会紧张害羞发抖，但是呢一到国外拍摄影片，相机很自然的拿起来讲话，都不会感到任何的不要脸害羞感的想法，这到底是为什么？有人知道吗？经过我一番的深思熟虑之后，应该就是语言上的差异啦，毕竟他们讲什么我也听不懂，就算他们在嘲笑我我也没差，应该是这样吧。回归正题，刚刚说到酸民，如果他们是一而再再而三，或者是一开始就直接开场，就是一定要赢的那种酸民心态，对于那样的人类我还是会不小心的嘴巴失手直接反驳，在影片当中还是会被酸说拍的什么影片啊，难看死了，重伤，抱歉啦，拍影片之前没有先跟你宝贝问你可不可以拍，没有事先先跟你关录音寻求你的同意，也没有在梦中遇到你托梦给我，刚好没有拍到你想要看的系列，这是我不对，拍谁？在这2022年的开始，还是谢谢大家的陪伴，也希望各位都能持续支持我的频道，预祝各位新年快乐，酸民退散。那再一次感谢厂商的肯定与支持，终于突破100万观看数了。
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在下面帮我按喜欢。如果你想看我请来更多影片的话，麻烦在下面帮我按订阅并追踪频道，我会不定时发布新的影片跟各位分享。我在市场，我们下期影片见，谢谢你们，管你们，拜拜。